雪。继续。台中潭子希望爱中心的学员和职员这天都往餐厅投票所报到，由学员扮起维持秩序的警察和分送选票的选务人员。为了过程逼真，他们还向公所借来投票道具，安排领票、圈票和投票流程，一人一票，要选出今年的优秀青年代表。有弱势的幼童还是需要帮忙的弱势青年，可以来请我来帮助，我比较有力气可以帮他们。第二个，总务处的人呢、要出货的可以来请我郭士宇来帮忙，我体力比较大。我觉得这样是蛮好的，因为、他们孩子的能力有限，所以家长都比较不愿意带出来。那如果有像这样的选举的话，孩子们都很开心，包括我的儿子，他当助选员也是很开心。今年一月总统三合一选举，信望爱中心的学员因为不能独自完成领票、圈票和投票等动作，而无法参与这项民主盛会。为了弥补这项遗憾，中心就在三月初发起优秀青年的选拔活动，共有三位候选人角逐，整个过程比较真的选举，有政见发表、造势宣传和拜票行程等，要让这群大孩子也能感受最真实的选举气氛。他们会学习表达自己，他们学习把他自己的一个进步呈现出来，他们学习怎么样叫和平的一个竞争、良性的竞争，然后在过程里面他们真正可以变成是一个有用的人。经过一个月的激烈选战，结果最后出炉，在109张的有效票中，三号候选人郭士宇以46票当选第一届的优秀青年。整个过程圆满顺利，让这群中心学员也学习到一堂珍贵的民主课程。记者李江台中采访报道。